最近呢有接到一通电话，那对方打来是说他想要维修机器，他是说他的机器是那个整式包装机。那什么是整式包装机？就是你现在照片上看到就是客人他现场的这台机器，他是做那个蜜饯类或果干零食类的，然后这个就是他的产品哦，这个就是那个果干，然后一颗一颗，然后下去做包装这样子。你现在看到这张照片，这个就是它的目前的状况，左边就是现在的状况，就是整个包装都是歪掉的，那没办法做包装。右边是正常状态，所以就是说我过去维修的话，就是要把它左边这个样式，这个故障状态，把它调整成右边这个正常的状态这样子。那我们就去现场看，然后再跟大家做介绍这样。现在这一台的状况是它那个，它这个膜有那个打码器。好，我知道。它这一台的状况就是说，它这个膜，它走的时候包出去，它会做倾斜，它这个膜会包歪掉，会歪一边。对。所以现在我要调整的是说，把它这个膜变正。然后调整出来的话是一个正常的一个整式包工字形的一个包出来的状况。要像这样。正常的话是包出来是像这样的情况。对。然后它现在出现的状况是它这个会歪一边，整个都歪掉。那现在我们就是调这边的一个零件，然后稍等之后挑出来之后，我们再测试看看。现在已经调整好了。左边的话就是未调整之前的样子，它会歪一边，然后整个是倾斜的。右边是已经调整好的状态，是那个一个工字形的一个正常状态，大概像这样子。